门上贴着一张红纸，欢迎回家4个字是我亲手写的，墨水还没干透的时候我就贴上去了。大伯拍了拍门框，说：“不错，这房子比老家宽敞。”大伯母摸了摸沙发，说：“还行，比老家强。”堂哥程浩把鞋踢到茶几旁，往沙发上一躺，伸了个懒腰，没说话。我站在旁边，端着一杯茶，笑着说：“大伯一路辛苦，先住着，有什么不方便的你们说。”大伯拍了拍程胜的肩，说：“兄弟够意思。”我记得这句话，上辈子他说的也是这句。上辈子他住的是我家的主卧，盖的是我们的被子，吃的是诺诺的口粮。堂哥的女朋友说年轻女孩子要补营养，大伯母就把诺诺的奶粉匀了过去。诺诺抱着空罐哭，我去抢，被说成一个大人跟孩子抢东西。大伯说首付有星号出的钱，这房子有他的份，说的义正言辞。物资耗尽的那个夜里，大伯摸黑把程胜藏在床底的2万应急金掏走，带着大伯母和堂哥半夜走了，门带上，连声音都没有。那晚诺诺开始发烧，我翻遍了每一个角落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我抱着诺诺坐在地板上，感觉到他的体温一点一点消散。我叫他，叫了很多遍，他没有应我。然后我睁开了眼。2026年6月1日上午，诺诺趴在我和程胜中间，睡得很熟，嘴微微张着，呼吸均匀。程胜在另一侧也睁开了眼，两个人隔着诺诺对视，他的眼泪先掉下来，没有声音，就是掉下来了。我伸手握住他的手，压低声音说：“我们都回来了。”他点头，把手握紧，没有说话。送走大伯一家，关上廉价房的门，我和程胜沿着楼道往自住房方向走。程胜走在我旁边，走了一半，我说：“这次我们不开那扇门。”他说：“不开。”那天夜里，诺诺睡着之后，我和程胜在客厅里把前世的事从头说完，两个人都是重生的，记得的事情几乎一模一样，只是视角不同。有些事他比我记得更清楚，比如大伯来的第一天就开始翻他的抽屉，比如公婆打来电话说：“你大哥也不容易，你们帮帮忙。”比如那个夜里他出门找药，什么都没找到，回来的时候诺诺已经不行了。他说到这里说不下去了，手扶着桌沿，低着头，肩膀在动。我帮他说完，你回来的时候我抱着他坐在地板上，他已经凉了。他没说话，过了很长时间，抬起头，眼眶是红的，但眼神很稳，说：“这辈子不一样了。”我说：“是，这辈子不一样了。我们有5个月，足够把一切都布置好，切割所有可能拖累我们的备足一家3口的物资，关门过日子，不开门，不心软，不给任何人机会。”程胜说：“我听你的，你说怎么做，我怎么做。这次我不再被说动。”上辈子他是被我和公婆一起说动的，那晚他其实不想开门，是我先动摇了，说都是一家人，说过了这关再计较。结果从那夜起，一步一步走到了最后，这辈子我们谁都不会再走那条路了。程胜说：“第一步，卖房子。”我说：“越快越好，贱卖也没关系，钱是工具，不是目的。”他点头，拿过手机开始查中介联系方式。凌晨1点，他把3家中介都发了消息，说明天早上随时可以看房。房子挂牌的第3天就来了买家，价格比市价低了20几万。程胜脸上的表情是肉疼的那种，签合同的时候手顿了一下。我在旁边推了推他，他把名字签上去，把笔放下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出了中介门。他说：“心疼。”我说：“心疼什么？那套房前世是我们的棺材。”他想了想，说：“说得对，不心疼了。160万到账，我们布局了2套自住房，选了同小区一套中等户型，暗仓、基建、保温全套改造，另一套是最小的廉价户型，买来布置成有人住的样子。基本家具，厨房台面摆了米、油，一箱方便面，看起来有东西，实际上撑不过3天。告诉公婆那边，我们做生意亏了，欠了外债，现在手头很紧。公婆把这个消息传给了大伯，大伯打来电话说：“兄弟，你们那边不方便，我们来了也不给你们添麻烦，你给我们找个地方住就行。”程胜说：“大哥，我给你找好了，同小区有一套小房子，设施都有，你们先住着。”大伯说：“行，兄弟够意思。”挂掉电话，我去廉价房做最后布置。厨房台面摆整齐，床铺好，暖气管检查了一遍，是接通的，但锅炉不稳，撑不了太久。临走，我从包里拿出一张红纸，在门上贴好，写的是“欢迎回家”。自住房的改造工程，程胜做了整整3周。钢板门是第一步，程胜找焊工朋友来做，厚度是普通防盗门的3倍，内侧有一道他自己用角钢焊的横栓，2指宽，插上去之后，从外面撬棍也动不了。门做好的那天，他拍了拍门边，说：“来10个人踹也没用。”然后是打通隔壁储物间做暗仓，墙打通，加了隔音棉，里面重新布线，装了独立的换气系统，保温层贴了2层，窗户换成双层夹胶玻璃。缝隙全部用密封条压实，透风的地方排查了2遍。发电机装在阁楼，油路单独走，备了足够6个月的燃油。工程进行到一半，诺诺从里间跑出来，看着满地的工具，问：“爸爸，你在干什么？”程胜蹲下来说：“造堡垒。”诺诺说：“堡垒是什么？”程胜想了想，说：“就是不管外面怎样，里面的人都安全的地方。”诺诺歪着头想了一会儿，说：“那我要住里面。”程胜说：“你当然住里面，你是这个堡垒里最重要的人。”诺诺满意了，转身跑回去继续玩，留下一串踢踢踏踏的脚步声。程胜看着他的背影，没有说话。我站在旁边，前世没有这个下午，
前世程胜在外面焦头烂额找物资，诺诺一个人在屋里，这辈子他在这里，我们也在这里。这个堡垒是为他造的。暗仓全部封好的那天，公婆打来电话，胜啊，你大伯哥一家下周就到了，你那边准备好了吗？大伯一家是周六上午到的，4口人，大伯、大伯母、堂哥，还有堂哥的新女友孔晓，行李箱拖了4个，还有2个大编织袋，塞得满满的。我和程胜在门口接了他们，把他们引进廉价房。程胜帮着搬行李，我在厨房热了壶水，端出来说路上辛苦，先喝水。大伯母在客厅里转了一圈，说挺好的，比老家强，就是小了点。堂哥程浩进屋就找卧室，打开每个房间门看了看，选了最大的那间，把包一扔，说我住这个。孔晓跟在他后面，把背包放到床头，没说话。大伯坐在沙发上，拍了拍程胜的肩，说兄弟够意思，有你这个弟弟，大哥这辈子值了。我站在旁边笑着说，大伯，厨房有米和油，方便面也备了一些，你们先用着。超市在小区外面走路5分钟。大伯说行，你们弟妹也不容易，我们自己想办法。送他们进门，我和程胜下楼往自住房方向走，不说话。走到门口，程胜开锁推门，我进去，他跟进来，把门关上，插上那道横栓，哐的一声，很实。外面和里面从这一刻起是2个世界。末日降临前2天，我和程胜做了最后一趟大采购。那天超市里已经乱了，货架被抢了一层，推车在过道里撞来撞去，收银台排了很长的队，有人在蒸一袋大米，有人把整架子的罐头推进购物车，眼睛往旁边瞟，像是怕被人劫。程胜推着车，我对着清单画，一格一格，不慌不跑，按计划走。诺诺坐在购物车的座位里，抱着一袋饼干，好奇地看着周围来来往往的人，说妈妈，这里好多人，他们在抢东西吗？我说在买东西，东西快没有了，所以大家都在买。诺诺说那我们也买完了吗？我说买完了，清单上最后一项。诺诺低头看了看那袋饼干，说那这个可以带回家吗？我说可以，这个是你的。他满意的把饼干抱紧了，靠在购物车边沿，安安静静，不再问了。结账的时候，程胜看了一眼总金额，没说话，刷卡把小票收起来，推车往外走。我走在旁边，前世这个购物车是空的，前世我们没有这个清单，前世那个冬天一开始我们什么都没有。出超市门的那一刻，我注意到今天比早上冷了至少3度，供暖停了，通知说3天内解决，第3天又延期，第7天没有再发通知。超市货架空了，外卖平台崩了，小区群里开始有人发卖东西换吃的帖子，卖手表换米，卖金戒指换油，卖电视机换1袋面粉。有人在群里问楼下救援点什么时候来，没有人回答。我们在暗仓里，恒温调在18度，诺诺穿着短袖在地板上玩积木，程胜煮了锅羊肉，香味弥漫整个房间。我盘点了一遍物资本，记下来够撑7个月。富余。大伯的电话在傍晚打来，声音还算平稳。胜啊，你们那边怎么样？吃的够不够？程胜说大哥，我们也快撑不住了，你那边注意一下，据说楼下有救援点，去问问。大伯说那你们保重，我们想想办法。挂掉。程胜坐回来，诺诺从积木里抬起头说爸爸，你在跟谁说话？程胜说大伯诺诺说大伯叔叔吗？他来我们家了吗？程胜说没有，他住在旁边。诺诺嗯了一声，低头继续拼积木，不再追问。程胜给我倒了杯热茶，2个人安静地喝了一会儿。当天傍晚，廉价房那个方向传来砰砰砰3声，不是敲门，是踹。那几声踹是冲着邻居家去的，不是我们。我从监控里看见大伯站在楼道里，踹了3脚，邻居的门没开，只在里面喊了一声谁。大伯说了几句，对方没有开门。大伯站了一会儿，低头划手机，大概是在找程胜的电话，划了一会儿，把手机揣进口袋，拍了一下墙，往楼梯走，下楼了。程胜在旁边看着监控，说他还没来找我们。我说他来了，只不过还没到撕脸的时候，还想保留那点面子，所以踹了邻居，没踹我们，意思是试探一下看有没有人肯给。程胜说要多久他才来找我们？我说快了，3天之内。程胜没说话，靠着椅背盯着监控屏幕上空了的楼道。过了一会儿说他来的时候，我想亲口说那句话。我说什么话？他说前世我没说出口的那句话。大哥，你知道那2万是你偷的，我也知道，你就是这样的人。我说你要说就说。他说这辈子我要说。第3天，大伯的电话来了，声音还算平稳，带着一点压下去的东西，说胜啊，来借点吃的，就借几天，救援来了我们还你，不会赖账的。程胜说大哥，我们自己也快不行了，你知道我上次做生意亏了多少？家里就这点底，3口人。大伯打断你骗谁呢？你那套房子我知道多少钱，你们肯定有东西。程胜沉默了1秒，没有解释。大伯的声音变了一点，说你不能看着你大哥饿死，咱妈知道了会怎么说？你有没有想过？程胜说大哥，我有女儿要养，挂了。挂掉。他把手机放到桌上，靠着墙，没说话，手攥得很紧，然后慢慢松开。诺诺在里间，隐约传来他把积木推倒的声音，笑了一下，自己又重新搭。我走过去，站在程胜旁边，没说话，把手放到他肩上。他偏过头看了我一眼，点了个头，意思是没事。
当天深夜，监控显示大伯一个人出现在我们自住房门外，站着，没有敲，就那么站着，在楼道里站了将近20分钟，然后慢慢走了，脚步声越来越轻，消失在楼梯口。廉价房的灯还亮着，3个人影在里面来回走动，一直没有停。第二天上午是大伯母打来的，她的声音带着哭腔，但压着，克制着，说：秋啊，我不是来为难你们的，你翠芬婶就是有个事要跟你说，就是小小那孩子身体不太好，陈浩把他带来了，也没办法，这孩子需要喝奶粉，我们这里一罐都没备，听说你们给诺诺备了挺多，就借一罐，等救援来了，我们还你双倍。我听见奶粉2个字，前世的画面一下子涌上来。那天大伯母站在我客厅里，手里拿着诺诺的奶粉罐，说：小小这孩子身体差，年轻女孩子要补营养，你诺诺还小不懂事，先给小小用着，以后再补给诺诺。我说不行，诺诺还要喝。大伯母说：你一个大人跟孩子抢东西，说出去好听吗？诺诺抱着空罐子哭，我去抢，大伯母把罐子藏到背后，说：秋，你不要这么自私。那个画面我在脑子里放完了，我的声音很平，说：婶，我们诺诺的奶粉刚好够用，一罐都借不出来，你们想想别的办法，楼下救援点在发东西，你去问问。大伯母还想说什么，我说：婶，挂了，挂掉。我把前世那通电话的内容告诉了程胜，他听完沉默了很长时间，手放在桌上，慢慢捏成拳，然后松开，说：前世那件事是我没在家，你一个人扛的。我说：这辈子我们一起，不是扛就是不借，没什么好扛的。他说：不借，一粒都不借。监控里，大伯母挂了电话，在廉价房里走来走去，然后抓起外套出了门，往小区外面去了。入夜，廉价房的灯亮了一整晚，3个人影来回走动，从没停过。程胜靠着椅背，盯着那个画面，说：他们在商量什么？我说：商量怎么进我们家。我拿起茶杯喝了一口，说：戏刚开始，大伯母来的时候带着孔晓，2个人站在门口。大伯母说：秋啊，我们就是来看看你们，坐一会儿就走，不麻烦你们的。我隔着门说：婶，我们这边不太方便，你们先回去，有事打电话。大伯母说：就坐一会儿，连门都不让进吗？我说：最近不方便，婶你见谅。孔晓站在旁边没说话，大伯母又说了几句，程胜在里面补了一句：大伯母，现在形势乱，我们这边也不好，你们先回去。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听见一声沉闷的踹门声，是堂哥从知道哪里来的，踹了一脚钢板门，估计手脚都震了，因为接下来有一声闷哼，然后是孔晓的声音：你干嘛？踹什么踹？然后脚步声走远了，3个人都走了。程胜说：他踹门了。我说：踹了，没进来。程胜说：他知道进不来了吗？我说：他知道了，但他不一定服气。大伯开始在小区业主群里发消息，起初是隐晦的，说有些人平时说一套做一套，关键时候才知道谁是自家人。后来越来越直接，说我兄弟一家把我们晾在这里，我们喝西北风，他们不管。有人问谁，他点了程胜的名字。邻居张大姐私信程胜：胜啊，你大哥在群里说你们，你知道吗？程胜截了图，一条条存起来。方秋看完说：让他说，说的越多越好。程胜问：为什么？方秋说：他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在告诉所有人他这个人怎么样，他现在觉得是在攻击我们，实际上是在给自己画像，画完了大家自然有判断，我们不需要解释，他说的时间越长，画得越清楚。而且你注意，他发的这些话说的是我们没有吃的，这话一发出去，周围邻居就知道他们那套房是空的，反而把自己的处境暴露了，没有人会去帮一个已经没有任何筹码的人。程胜想了想，把手机放下，说：行，不回应。方秋说：一个字都不回。群里那些消息发了2天，没有人来安慰大伯，偶尔有人点了个表情，也说不清什么意思。有一个邻居回了一句：大家都不容易，保重。就这一句，没有后续了。第3天，大伯停了，不再发了，可能是觉得没有效果，也可能是已经没有力气再发了。搜刮队出现在小区的第5天，7、8个人拎着编织袋从1楼开始挨门询问，说是互助登记，要统计各家物资，说登记了的有救援优先权。廉价房那边，大伯开了门，配合登记，得了半袋米。方秋从监控里看见，大伯把那半袋米抱进去，抱得很紧，像是怕被人抢走。搜刮队往上走，到了自住房这层，头目站在门口敲了几下，没有人应。他凑近看了看门，用手推了推，推不动，又看了看门框，说：这家门不对劲，不是普通门。旁边的人问：怎么了？他说：太后，普通防盗门没这个分量，里面有东西。方秋在监控里看着他盯着门研究，对程胜说：来了。程胜说：来了就来，进不来。方秋说：进不来，但他们记住这扇门了，下次会带工具来。搜刮队最后走了，但头目走的时候回头看了一眼自住房的门，眼神是那种记住了的眼神。孔晓跟堂哥吵架是在第6天，吵架的声音从廉价房传出来，隔壁邻居都听见了，说是孔晓要走，堂哥不让。孔晓说这里没有吃的，他待不下去。堂哥说你现在出去是找死。孔晓说待在这里也是死，吵得很激烈，最后门砰一声，孔晓拖着行李箱出去了。堂哥追出去，在楼道里低声说了几句，
孔晓没有停，下楼消失了。这件事方秋和程胜是第2天才知道的，从邻居口中听说的。大伯母当晚在廉价房里骂了很长时间，骂孔晓，骂堂哥，骂到最后方向偏了，开始骂程胜这边不肯开门，声音很大，楼道里都能听见。邻居开门看了一眼，他知道骂我们没用，就是在发泄。方秋说，发泄完了会冷静，冷静了就会想别的办法。程胜说，什么办法？方秋说，打感情牌，或者找人来施压。电话是公婆打来的，先是婆婆说，胜啊，你大哥那边说你们不开门，你们是怎么回事？都是一家人。程胜说，妈，我们自己也不宽裕，顾不上。婆婆说，那也不能看着不管啊，你大哥。程胜说，妈，你问问大哥，上次他们从我们家走的时候，床底下那2万块去哪了？电话里沉默了1秒，然后是公公接过去，说，什么2万块？你说什么？程胜说，爸，我们家床底藏了2万应急金，你大儿子走的那天夜里拿走了。我知道，方秋也知道，我就没说破。现在你问我为什么不开门，你先问问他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很长时间，然后隐约传来大伯的声音，没有的事，我哪拿了？血口喷人。程胜说，爸，我说完了，你们自己判断。挂了，挂掉。屋里安静，诺诺在里间玩，不知道这边发生了什么。程胜靠着椅背，看着天花板。方秋说，说出来了。他说，说出来了，前世没说出口的，这次说了。方秋说，说得好。搜刮队第2次来，这次带了工具，撬棍、大锤，5个人。头目走在前面，直接奔着自住房来，二话不说开始撬门缝，撬了10来分钟，门纹丝不动，连漆都没掉一块。头目招呼人上来用大锤砸，砸了几下，手都震麻了，门还是没有任何反应。程胜悄悄接通了电流，下一个上前的人伸手摸门，被弹开，往后退了3步，捂着手喊了一声，旁边的人一下子全往后退。有人说有电，又喷了一轮干粉，楼道里白雾弥漫，有人咳嗽，有人捂脸，队伍开始乱。程胜隔着门说，这里是私人住所，你们的行为全程录像，有什么问题找救援负责人。头目站在屋里咳了2下，对着门喊，你以为这扇门能保你多久？没有人回答他，队伍最后撤了。头目走到楼梯口，回头看了一眼，说，这家门不是普通门，明天叫更多人来，不信进不去。他说的时候声音很大，像是说给里面的人听的。方秋在监控里看着他的背影，说，他明天不会来了。程胜说，为什么？方秋说，因为明天会有新的消息，让他顾不上我们。那天下午，诺诺趴在程胜腿上听他读绘本，读到一半，外面楼道里传来动静，有人在走动，说话声压得很低，但能听见。诺诺抬起头问，爸爸，外面那些人在干嘛？程胜说，在找东西。诺诺想了想，说，找什么东西？程胜说，找吃的。诺诺说，他们没有吗？程胜沉默了一下，说，没有了。诺诺又想了想，说，那他们好可怜。说完就低下头继续听绘本，没有再追问，像是把这件事放下了，放进了知道了、理解了的那个格子里。程胜没有继续读，就那么拿着书。方秋在旁边看着他们父女俩走过去，把手放到诺诺背上。诺诺回头看了他一眼，又转回去，说，妈妈，爸爸不读了。程胜回过神，说，读，我们读到小熊找到回家的路。诺诺说，好，小熊找得到的，对不对？程胜说，找得到，肯定找得到。方秋把诺诺抱紧，贴着他。第2天，大伯没有叫搜刮队，而是自己去找了小区里一户壮汉，说帮我把那扇门弄开，是成了分你一半里面的东西。壮汉带了根铁棍来，大伯跟在后面，2个人对着自住房的门，壮汉用铁棍撬了几下，没动静，抬起来砸也没动静，接通了电流，被弹开，铁棍掉在地上。壮汉捂着手骂了一声，说，这是什么鬼门？程胜喷了干粉，楼道里白雾。壮汉咳嗽着往后退，大伯也在咳，2个人往楼梯跑，壮汉跑得比大伯快，到了楼梯口回头指着大伯说，你说是普通门，这叫普通门，你骗我。大伯说，我哪知道他家门是这样的。2个人当场争起来，声音越来越大。最后壮汉说，你别来找我，我不趟这趟浑水。说完走了。大伯在楼道里站了一会儿，往下看了一眼，往上看了一眼，最后回了廉价房，把门关上。当晚，大伯母的哭声从廉价房传出来，断断续续，哭了很长时间。深夜2点，程胜发现发电机的油路有点堵，不是大问题，但不处理可能明天就撑不住。他起来修，我陪着。诺诺睡着了不知道。那天暗仓里的暖气慢慢冷下来，程胜一边修一边说，再等一会儿，很快。我把被子抱出来，诺诺睡在中间，我在旁边守着。暗仓里没有暖气，但有被子，我把诺诺裹紧，他动了动，没醒，继续睡。前世有一个夜晚和这个很像，也是深夜，也是冷，但那个夜晚没有程胜在修发电机，没有暖水袋，没有被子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只有越来越凉的诺诺。我把那个劲压下去，看着诺诺现在的脸，是暖的，是活的，是这辈子的。天亮之前，程胜把油路修好了，发电机重新运转，暖气慢慢恢复，温度一度一度往上升。他进来，手上还有油污，蹲下来看诺诺。诺诺这时候正好醒了，睁开眼看见程胜，说，爸爸，你的手很脏。程胜说，刚修了东西，你冷不冷？诺诺说，不冷，妈妈一直抱着我，妈妈很暖。程胜把诺诺抱起来转了一圈，诺诺笑着喊，爸爸放我下来，你的手脏。堂哥是在第12天回来的，一个人。
没有孔晓，行李也只剩一个小包。原来那些大箱子不知道去哪了。他在楼道里走，程胜正好出来，两个人在走廊碰上。堂哥站定了，低下头说：“叔，对不起。”说完这3个字，他没有多说，也没有抬头。等了一会儿，程胜说：“进去吧，外面冷。”堂哥点了点头，上楼进了廉价房，把门带上。程胜回来，方秋问他说什么了。程胜说了对不起。方秋说他在外面待了这些天，估计吃了不少苦。程胜说苦吃够了，人会不一样的。他想了想，说但不一样，还得看接下来。廉价房那边，大伯开了门，看见堂哥站在门口，盯着他看了很久。父子俩对视，没有拥抱，没有说话。最后大伯侧过身，让他进去，关上了门。廉价房里的存粮断了。我从监控里看到，堂哥程浩把最后半袋方便面渣倒进嘴里，甚至没舍得给旁边的孔晓留一口。孔晓虽然回来了，但两人的关系已经降到了冰点。去求他们啊！孔晓的声音尖锐的透过门缝都能听到。程胜是你亲叔，方秋是你亲婶，他们暗仓里肯定藏着肉，我都闻到味儿了。大伯坐在漏风的窗边，那张曾经不可一世的脸，现在像打者的干茄子。他没动，只是死死盯着我们自住房的方向。半小时后，敲门声再次响起，这次不是大伯，而是堂哥。他在门口喊：“叔，我爸快不行了，冻得直打哆嗦，能不能给口热汤？就一碗，救命的！”程胜站在门后，手里握着横栓，脸色铁青。前世就是这声救命，让他开了门，结果大伯一家冲进来后，再也没出去。程胜声音很冷，小区物业中心刚才发了通知，3号楼有救助点发放木炭，你自己去排队。我这里没汤。外面静了3秒，随即是一声恶狠狠的咒骂。极寒降临的第20天，气温跌破了-40度，廉价房的暖气管终于彻底冻裂，自来水也停了。大伯一家4口蜷缩在客厅，把所有的被子都裹在身上，看起来像几条臃肿的虫子。监控里，大伯突然站了起来，他从兜里掏出一把修眉刀，那是孔晓的。他走向煤气灶，试图割断软管。他想干什么？程胜低声问。他想制造事故。我冷静地看着屏幕，火灾或者漏气，只要闹大了，我们就不得不开门救人，或者社区应急小组会强制要求我们打开堡垒接纳灾民。我拿起对讲机，直接接通了廉价房的广播，那是改造时我特意留的应急喇叭。大伯，煤气已经断供了，你割了也没用。另外，如果你敢纵火，我会立刻通过自动灭火系统把你那间屋子封死，谁也救不了你。大伯的手僵住了，修眉刀掉在地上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他对着天花板上的摄像头露出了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搜刮队第3次上门了，这次他们不是几个人，而是带了20多个走投无路的邻居。里面的人听着，大家都是邻居，你们家有发电机有吃的，不能眼睁睁看着大家冻死。带头的正是那个搜刮队头目，他手里拎着一把沉重的液压钳。邻居们在后面起哄，有人喊着开门，共产，我们要生存。我把诺诺带进里间的暗仓，给他戴上防噪耳机，让他看动画片。回到客厅，程胜已经站在了监控矩阵前，他看向我，他们要动真格的了。接通高频电机，我说，当液压钳触碰到钢板门的一瞬间，电流顺着金属传导。头目惨叫一声，整个人像被雷劈中一样弹飞出去，撞在楼道墙壁上。这门有电，人群惊恐的后退。我打开门上的扩音器，声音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。各位，这扇门是我花了50万加固的，我有合法武装自卫权，谁再靠近一步，后果自负。另外，楼下救助点刚刚运来了一批压缩饼干，去晚了就真的没了。人群在恐惧和饥饿的驱使下瞬间崩解，纷纷往楼下跑去。楼道里恢复了死寂，但廉价房里的崩溃才刚刚开始。大伯母开始疯狂地撕扯自己的头发，她冲到门口，对着我们的钢板门下跪，一下又一下的磕头。秋啊，婶子错了，婶子真的错了，我不该抢诺诺的奶粉，我不该偷你们的钱，求求你给口吃的吧。程浩还是个孩子啊。程浩在后面冷笑，孩子，我都25了，妈，你别在这儿丢人了。他们心比冰块还硬。我看着监控画面，心中没有一丝怜悯。前世我跪在地上求他们给诺诺留一口米汤的时候，大伯母是怎么说的？她说，秋啊，孩子命薄，强求不来，这点米还是给小小补身体吧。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程胜从背后抱住我，他的体温很暖。他说，别看了，我们去陪诺诺。与外面的冰天雪地不同，自住房的暗仓里，发电机发出轻微的嗡鸣，暖风机徐徐吹着，货架上的罐头整整齐齐，米袋码得高高的。我煮了一锅火腿粥，香气浓郁。诺诺坐在地毯上，手里拿着一个红苹果，这是我从暗仓恒温箱里拿出来的，表皮红润。妈妈，大伯他们家没苹果吃吗？诺诺问。我顿了顿，蹲下身子看着他的眼睛。诺诺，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种选择，大伯他们以前选了自私和贪婪，所以现在他们必须承担后果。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苹果，才能保护好我们的家。诺诺似懂非懂地点点头，咬了一口苹果，脆生生的响。程胜走过来，把一份物资盘点表递给我，够撑到明年春天，甚至更久。我点头，
这才是堡垒存在的意义。极寒第25天，廉价房里发生了内斗。孔晓趁着大伯和程浩睡觉，偷偷翻开了程浩一直随身携带的小包，里面竟然藏着3块压缩饼干和1小瓶维生素，那是程浩私藏的。你个畜生！孔晓尖叫着扑上去，和程浩扭打在一起。大伯和大伯母在旁边劝架，却被推得东倒西倒。最后，孔晓抢到了1块饼干，冲出了廉价房，消失在冰封的楼道里。程浩满脸是血，坐在地上喘气。大伯看着空荡荡的门口，突然嚎啕大哭。他引以为傲的精英儿子，在生死面前，连女朋友的1口饭都要抢。这就是我给他们准备的廉价房，没有物理的折磨，只有人性的剥离。大伯终于支撑不住了，他做了一个疯狂的决定。他翻出了藏在廉价房床底的一根撬棍，那是他趁乱从搜刮队那里偷来的。他没有来撬我们的门，而是去了隔壁那户已经空掉的邻居家里。他以为那里还有物资，然而邻居撤离时带走了所有东西，只剩下一个破碎的暖气片。大伯在冰冷的屋子里翻找了一整夜，最后只翻出了一瓶过期的感冒药。第二天清晨，他拖着冻僵的腿回到廉价房，整个人已经神志不清。他坐在地板上，嘴里不停地念叨着：2万块，2万块就在床底下，剩啊，哥给你留着呢。程胜看着监控，眼眶微湿，那不是同情，而是对前世夙愿的一种彻底了断。就在大家以为都要冻死的时候，外面的喇叭响了。全体业主请注意，社区应急救援队已接管本小区，现分发燃油和脱水蔬菜，请各户派代表下楼领取，禁止私斗，禁止抢夺物资。这是秩序重建的信号。我穿上厚厚的防寒服，准备下楼去打探消息。程胜拉住我，我和你一起去。不用，你守着诺诺，我有防身电棍，还有顾问证，这是我之前利用社区储备建议换来的临时身份。我走出钢板门，楼道里弥漫着一股难以言喻的味道。经过廉价房时，我看到门虚掩着，里面透出一股死气沉沉的颓败。大伯母坐在门口，看到我，眼神呆滞地动了动，却没有再扑上来。他知道那扇银灰色的钢板门是他这辈子都跨不过去的鸿沟。楼下广场已经清理出了一块空地，几辆应急卡车停在那里。我排在队伍里，看到了很多熟悉的邻居，他们个个面黄肌瘦，看到我时眼神里带着敬畏和复杂。哟，这不是方顾问吗？带队的负责人对我点点头。你们家的储备建议书很有参考价值，我们正在考虑推广。这时程浩冲了过来，一把抓住负责人的胳膊。我叔家有肉，他家有发电机，你们为什么不去没收他的？这不公平。负责人冷冷地看着他，那是人家提前5个月自费筹备的。当初社区发预警让大家储备物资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业主群里骂专家造谣，现在来说不公平，滚到后面排队去。程浩被推了个踉跄，周围的人爆发出一阵哄笑，这种笑声比严寒更让他难受。我领了一袋土豆和一罐脱水蔬菜回到了家，虽然我们暗仓里有更好的，但这代表了官方的不济，是活在秩序里的证明。进门前，我看到大伯扶着墙走了出来，他看着我手里的土豆，喉结上下滑动，最后却只是沙哑地说了一句：秋，能借个火吗？打火机没气了。我从兜里摸出一个廉价的打火机，扔在地上，不用还了。我说。大伯弯下腰，吃力地捡起打火机，像捡起了一枚金币。他对我点点头，那动作里竟然带着一丝前世从未见过的卑微和认命。我关上钢板门，插上横栓，结束了。我对程胜说，这一波寒潮，他们活下来了，但也彻底死透了。程胜接过土豆，笑了笑，明天就是夏至了，虽然外面还在下雪，但日子总会暖起来的。里间传来诺诺清脆的读书声，春天到了，小草发芽了，大伯一家回来了。廉价房那边陆陆续续有动静，收拾的声音，说话的声音，开关门的声音。堂哥第一天就来找了程胜，他站在门口没有进门，手揣在口袋里，低着头说，叔，这段时间的事是我不对，我不该踹你们的门，不该听我星号话来闹事，我知道错了。说完这些，他抬起头等着程胜的反应，眼神里有一点不确定，像是准备好了被骂，但又有一点真的想把话说完的神情。程胜看着他说，知道就好。堂哥点了点头，没再多说，转身走了，脚步快，走到楼梯口，下楼，消失了，来得干脆，走得也干脆，说完了就走，没有多带，没有借机要什么，就是说了那几句话。方秋在里面听见，等程胜关上门，说，他说了。程胜说了，说完就走。方秋说，这比前世要好一点。程胜说，是，前世他走的时候什么都没说。廉价房那边，大伯母的门一直没有开，一整天都没有出来。公婆打来电话，这次不一样，婆婆先开口问诺诺好不好，吃的够不够，暖气什么时候来。程胜说，都好，诺诺好着呢，暖气快修好了。婆婆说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诺诺那孩子身体好吧，没有冻着。程胜说，没有，家里一直有暖气，没冻着。婆婆又问了几句诺诺的事，问他喜欢吃什么，问他长高了没有，没有提大伯，也没有让程胜去帮大伯，就是问诺诺。程胜一一回答，说诺诺最近迷上了积木，说他新认识了一个叫朵朵的小朋友，说他会自己锁门了。婆婆在电话里笑了，说这孩子，最后挂掉。程胜把手机放下，沉默了一会儿，说他们老了，能说出这些就够了。方秋说，是，能说出这些，说明他们心里也清楚了，
只是说不出口而已。诺诺从里间探出头，说：“爸爸，是太奶奶打来的吗？我想跟她说话。”程胜说：“下次再打过来你就说，今天她已经挂了。”诺诺说：“哦，那下次我要说。”社区那边的电话是上午打来的，说想请方秋参与社区应急方案的制定，有报酬，按顾问标准。方秋问清楚了细节，说：“可以，时间地点定好了，通知我。”挂掉。程胜在旁边说：“你去做这个？”方秋说：“做，这是我会的事，而且有报酬，正当的。”程胜笑了一下，说：“你这个问法挺有意思，别人来请你，你先问报酬。”方秋说：“有什么不对吗？做事要有报酬，这是正当的。以前我不好意思问，这辈子我想清楚了，自己的时间、自己的经验都是有价值的，说出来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”程胜说：“没什么不好意思的，你说的对，我支持你。”方秋看了他一眼，说：“你以前不是这样说话的。”程胜说：“以前我也没想那么清楚，前世想清楚了一些事，这辈子就不一样了。”他顿了顿，说：“你去做，我在家照顾诺诺，你放心。”方秋说：“行。”第一次去参加会议，回来诺诺在门口等着，问：“妈妈，你去哪了？”方秋说：“去开会，讲了妈妈会的东西，教别人怎么过日子。”诺诺说：“妈妈最会过日子了，所以妈妈去教别人，对不对？”方秋说：“对。”诺诺满意的点头，说：“那妈妈以后天天去吗？”方秋说：“不用天天，1周1次。”诺诺说：“那剩下的时间可以陪我吗？”方秋说：“可以，剩下的时间全都陪你。”大伯母来敲门，是一个下午，敲得很轻，3下，然后就停了，等着。方秋开了门缝，看见他站在门口，手放在身前，没有提什么东西，脸上是那种用完了力气之后剩下的平静，说：“秋啊，我就说一句话，这段时间是我不对，我不该拿走诺诺的东西，不该那样跟你说话，我知道我做错了。”说完，他没有动，等了一下，方秋说：“婶，知道就行，你好好保重。”大伯母点了点头，转身走了，没有进门，没有再说第二句，说完就走，脚步是那种已经放下了什么的走法，走得很平稳。方秋把门关上，靠着门站了一会儿。程胜从里面走出来，问他来干什么。方秋说：“道歉。”程胜说：“说了什么？”方秋说：“说他不对。”说完就走了。程胜说：“你怎么说？”方秋说：“让他保重。”程胜想了想，说：“够了。”方秋说：“够了。”暖气全面恢复之后，程胜把发电机做了一次全面保养，换了磨损的零件，加了油，说：“留着备用。”方秋说：“但愿用不上。”程胜说：“备着没坏处，这辈子我想通了一件事，能备的都备着，备好了用不上是最好的结果，但不备总有用上的那天。”方秋说：“你说的对。”程胜说：“以前我觉得备这些东西是杞人忧天，觉得没必要，觉得过日子不需要想那么多。前世让我知道，想多了不一定出事，但没想到的时候事就来了。这辈子有机会想到，我就想能备的就备，不亏。”方秋说：“是不亏，这辈子我们多想了一次，多准备了一次，就多了这一次的结果。前世那个冬天，如果我们早想一步，就不是那样的结局了。”程胜说：“不说前世了，前世的事已经还完了，这辈子只管往前走。”方秋说：“对，往前走。”诺诺从里面跑出来，看见发电机，说：“爸爸的大玩具。”程胜说：“这不是玩具，是机器。”诺诺说：“那为什么不能玩？”程胜说：“因为危险。”诺诺绕着发电机转了一圈，说：“那爸爸可以帮我的玩具也加油吗？我的小车没电了。”程胜说：“那个是充电的，不是加油的。”诺诺说：“都是一样的嘛。”程胜没话可说，蹲下来帮他找充电器去了。小区重建开始了，楼道里的脚步声慢慢恢复，有人在修墙，有人在粉刷，有人在换窗户。楼道里之前留下的痕迹一点一点被清除，搜刮队留下的划痕，大伯用撬棍撬过的印子、血迹，那些痕迹一一消失，墙重新变得干净。方秋把暗仓的门大开着通风，阳光从窗户照进来，照在货架上，货架已经空了大半，用掉的物资都用掉了，剩下的还整整齐齐的摆着，但不再需要锁着了。程胜在里面站着看了一圈，说：“用了多少？以后慢慢补回来。”方秋说：“不用补的那么满，正常储备就好，够3个月就行，不需要再备7个月了。”程胜说：“那再备个发电机的备用零件。”方秋说：“备。”程胜说：“药品再备1批。”方秋说：“备。”程胜说：“那奶粉，诺诺好像已经不喝了。”方秋说：“他不喝了，就不备了。”诺诺在旁边听见奶粉2个字，说：“妈妈，我不要喝奶粉，奶粉甜腻腻的，我要喝牛奶。”方秋说：“好，买牛奶。”诺诺满意的跑走了。诺诺问那个问题是在某个下午，他站在客厅里问妈妈：“大伯他们以后还来住我们家吗？”方秋说：“不会了，他们有自己的房子，以后就住那边了。”诺诺想了想，说：“那我的房间就是我的了。”方秋说：“永远都是你的，从来都是你的。”诺诺嗯了一声，转身走进自己的小房间，把门关上。过了一会儿，从里面传来一声轻响，然后诺诺把门打开，从里面出来，很认真地说：“妈妈，我发现我的房间有门栓，我可以从里面锁住，这样就没有人能进来了。”方秋说：“是，你可以锁。”诺诺说：“那我以后睡觉的时候锁上，这样就只有我一个人在里面，对不对？”方秋说：“对，只有你在里面。”诺诺非常满意，
再进去，把门关上，用力把门栓插上，从外面能听见那一声咔嗒，然后又把门打开，出来说我会锁门了。气温完全回暖之后，大伯开始做小买卖，他在小区门口摆了个摊，卖一些日用小百货，每天早出晚归，见到邻居打招呼，见到程胜也打招呼，就是那种普通邻居的打招呼，不多说，不少说，点个头，一声就过去了。堂哥找了份工，在附近一个工地做事，每天早出晚归，和大伯一样，偶尔在楼道里碰见，也是点个头，就这样。某天程胜出门，在楼道里遇见大伯，大伯看了他一眼，说你媳妇挺厉害的，听说在社区做顾问。程胜说大伯说不容易。程胜说大伯点了点头，下楼了。程胜回来跟方秋说了这件事，方秋说他说我厉害是什么意思？程胜说字面意思就是夸你厉害。方秋说哦。程胜说你不高兴吗？方秋说不是不高兴，就是觉得奇怪，他这辈子说的第一句正面的话是夸我。方秋去社区讲课，讲的是家庭防灾和物资储备，讲了2个小时，台下坐了30-40个居民，有老人，有年轻夫妻，有带着孩子来听的。讲到最后，台下有人问，要是碰上亲戚来要怎么办？开门还是不开？场里安静了一下，方秋想了想，说备好只够自己家用的，剩下的交给命运。台下又安静了一会儿，然后有人鼓掌，接着是更多的掌声。讲完出来，有人追上来问方老师，你怎么知道要提前备那么多？当时不怕亏本吗？方秋说怕，但更怕没有。那人说你怎么想到的？方秋停了一下，说做过一个很长的梦，梦里什么都没有了，醒来之后就知道要备了。那人点了点头，说您这话我懂，我上次也做过一个梦。方秋笑了笑，说保重，回家把家里的备用物资查一查。那人说好，我回去就查。那天晚上，程胜给诺诺读绘本，读的是小熊找回家的路，讲一只小熊在森林里迷路了，找了很久找不到家。读到中间，诺诺说他找得到的。程胜说你怎么知道？诺诺说因为家里有灯。程胜愣了一下，说绘本上没说家里有灯啊。诺诺说但是妈妈说过家里的灯一直开着，等我们回来，所以小熊一定能看见灯，一定能找到家。程胜看了他一会儿，说是小熊找得到，家里的灯开着。诺诺满意的说我就知道，继续读。程胜把绘本放下，站起来走到走廊，把走廊的灯开了，明亮的光从走廊照进来，落在诺诺身上，落在那本绘本上，落在整个屋子里。方秋站在旁边看着这一切，说开灯干嘛？程胜说让家里亮一点。方秋说亮一点好。窗台上种上了葱苗，是诺诺非要种的，说他在幼儿园学了种植，要回家实践。方秋帮他找了个花盆，装了土，诺诺把葱苗根根立起来种进去，种完了拍了拍手，说妈妈它会长大吗？方秋说会的，每天浇水它就长大。诺诺说那我每天浇。从那天起，诺诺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去窗台看葱苗，说它又长了一点，然后用小水壶浇一点水，一滴不多，一滴不少，像在做一件很重要的事。有时候他浇完水，会把手贴在花盆边上，摸一摸土，说妈妈他的土是湿的，说明他喝到水了。方秋说是，他喝到了。诺诺说那他高兴吗？方秋说高兴，他每天都在长，就是在高兴。诺诺很满意，回去吃早饭，吃到一半还要回来看一眼，说妈妈他又长了一点点。方秋站在旁边看着他，想起前世没有这个春天，那个冬天一直没有结束，没有葱苗，没有窗台，没有诺诺每天早上的那一句他又长了一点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就那样结束了。这辈子春天来了，窗台上有葱苗，外面的树也发了芽，楼下孩子们的笑声传上来，气温一天比一天暖，一切都在往前走。公婆来看望，住了3天。婆婆进门第一件事就是要见诺诺，诺诺跑过来，被婆婆抱起来，左看右看，说长高了，也胖了点，好，胖了好。公公在旁边看，也笑，说这孩子长得像他爸，眼睛大。婆婆带来了老家腌的咸菜和手工做的棉线手套，手套是给诺诺的，诺诺当场戴上，举起2只手让方秋看，说妈妈太奶奶做的，比超市买的还暖。公公在暗仓门口站了一会儿，看着货架，说你们比谁都有远见，我当时还以为你们是真的做生意亏了，没想到。他停了一下，说没想到是这样的。方秋说是诺诺新号的，要不是想着他也不会被这么多。诺诺听见自己的名字从里间探出头，说我没有，是妈妈厉害，妈妈什么都想到了，我只是吃了里面的饼干。公婆都笑了。婆婆说这孩子实诚。公公说是实诚好，不撒谎好。婆婆拉着方秋的手走到旁边，压低声音说秋啊，生这个媳妇娶对了，妈这辈子最对的事就是同意你们在一起。方秋说妈谢谢你。婆婆说应该的，是我们欠你们的。这句话说完，婆婆的眼眶红了一下，没有哭，就是红了，然后转身去哄诺诺了。空白空白空白。大伯来敲门，是一个周末下午，程胜去开门，开了，没有让他进来，就站在门口说话。2个人站着，一个在里，一个在外。大伯说胜，那2万的事我知道不对，我知道，以后有机会我还你，不用利息，本金还清。
程胜看着他说不用还了。大伯说，程胜想了想说行，那随你，但你记住就好，记住那件事，记住你做过那件事。大伯沉默了一下，点了点头说记着，一直记着。说完大伯走了，程胜把门关上，方秋站在后面说你开门了。程胜说开了。方秋说为什么？程胜停了一下说因为他来了，他走到这扇门前了，这已经不容易了，他记住了就够了，不用再让他继续站在门外。方秋说你比我想得开。程胜说各有各的账，各走各的路，开门不代表什么都没发生过，就是各自往前走了。诺诺幼儿园开学的那天，他自己收拾书包，把画笔、水壶、手帕一一放进去，拉好拉链，背上，在镜子前照了一圈，说好了，可以走了。出门前，诺诺突然停下来，转身问妈妈，我可以告诉小朋友我们家里有好多吃的吗？方秋说不可以，这是我们家的事，自己知道就好。诺诺想了想说是秘密吗？方秋说对，是秘密，自己知道的事，不需要到处说。诺诺点了点头，很认真地说好，秘密，我不说。然后背好书包走向门口，推开门出了一步，回头看了方秋一眼，说妈妈，等我回来。方秋说等你去吧。诺诺转身迈下台阶，小小的背影，背包在背上轻轻晃，走了几步，在楼梯口停了一下，回头挥了挥手，站了一会儿，把门虚掩着，等他回来。方秋去参加社区重建规划会议，提出了家庭独立储备方案，每户家庭按人口数量、年龄、医疗需求制定基础物资储备清单，社区建立统一的储备登记和互助机制，遇到紧急情况时每户先自保，再根据实际情况协调互助。方案被讨论了1个多小时，有几个委员提出疑问，说这样会不会让居民之间相互封闭，不愿意互助。方秋说有自己的备用才有底气去互助，自己都空了，谈什么互助？互助是建立在自保的基础上的。讨论之后，方案被采纳，写入社区应急手册草案。会后，一个参会的邻居追上来问方老师，你这些东西是哪学的？怎么想的这么细？方秋说实践出来的，不是学的。邻居说你是什么职业？之前做过应急相关工作吗？方秋停顿了一下说全职妈妈。邻居愣了一下说全职妈妈？方秋说是全职妈妈，在家带孩子，顺手把这些想清楚了。邻居说您这全职妈妈比专家还厉害。方秋笑了笑没有说话，转身走了。走出社区活动室，外面是夏天将至的傍晚，空气里有树叶的气味，有人在楼下遛狗，有孩子在广场上骑自行车。世界是好好的，是正常运转的，是活着的。他在这里走着，觉得很踏实，这种踏实是前世没有的，是这辈子一步一步走出来的。程胜在楼梯间碰见大伯，两个人都要上楼，一前一后走了半段，大伯在后面开口说胜，以后还能来你们家坐坐吗？程胜走着没有立刻回答，想了想说等诺诺愿意再说。大伯没有再说什么，走了几步，在分岔口停了一下，点了个头说行，那我等着。然后下楼了，脚步不快，走得平稳。程胜上楼进门，方秋在厨房说回来了。程胜说方秋说碰见谁了吗？你脸色有点不一样。程胜说碰见大伯了，他问以后能不能来我们家做。方秋说你怎么说？程胜说等诺诺愿意再说。方秋想了想说这个答案挺好的，不是拒绝，也不是随便答应，让诺诺来决定。他那时候还小，但他长大了自然会有他的判断。程胜说是，等他自己来判断，不需要我们替他决定。诺诺从幼儿园带回来一幅画，是他自己画的，画的是一家3口站在一座大房子前面，大房子旁边还有一座小房子，明显小一圈。方秋问旁边的小房子是什么？诺诺想了想说那是给不需要进来的人住的。方秋愣了一下说什么意思？诺诺说就是他们有自己的地方，不用进我们家，所以有一个小房子，他们住那里。方秋沉默了一会儿说你什么时候想到这个的？诺诺说我自己想的，我觉得这样对大家都好，他们有地方住，我们也有地方住，不混在一起就不会吵架了。方秋把那幅画接过来仔细看了看，大房子里3个小人笑着，旁边小房子是空的，没有画人。他把那幅画带进暗仓，贴在墙上，贴在最显眼的地方，贴好了。退后几步看说就这样贴着，空白空白空白。小区互助储备群是方秋牵头建的，发起之后3天就满了200人。方秋在群里发储备方案，讲储备逻辑，帮有需要的邻居制定清单，一个家庭几口人，有没有老人孩子，有没有特殊药物需求，都算进去，清单做得很细。他在群里说一个家庭备好了才是真的安全，不能只靠集体救援，那太慢，家庭自救才是第一道防线。群里反响很好，有人说方老师说的对，我回去就按这个清单背。有人说我以前觉得背这些太夸张，现在想想还是背着放心。就在这时候，方秋的私信跳出来，是大伯母发的，说弟妹，我能进这个群吗？方秋看了一下，回了一个字，可以，然后拉他进群。大伯母进了群，方秋没有特别说什么，就像对待其他邻居一样，把群规发给他，说按群里的内容自己看，有问题可以在群里问。大伯母回了一个谢谢弟妹，
此后，大伯母在群里很安静，偶尔有人发了有用的信息，她会点个赞，但从不发言，从不提问，就这样待在群里，默默的。程胜看见手机通知，说：“你让他进了。”方秋说：“进群和进门不是一回事。”程胜想了想，说：“确实不是一回事。”方秋说：“他想学怎么备物资，这是好事，进群对他有用，对我也没有损失，那就进。这和开不开门是两件事，开门是把人放进我们的生活，进群是给他一个自己学的机会，不一样。”程胜点了点头，说：“你想得清楚。”方秋说：“这辈子很多事想清楚了，不需要用情绪来处理，用逻辑就够了。”过了几天，群里有人提问说，家里老人不肯喝冲泡类食品，要吃热饭热菜，怎么解决储备方案？方秋在群里回答，写了几条建议，大伯母给那条消息点了赞。方秋看见那个赞，想了一下，没有多想，继续做下一件事。诺诺问这个问题是在一个周末的早上，他坐在餐桌前吃早饭，突然抬起头说：“妈妈，前世是什么意思？”方秋手里的筷子停了一下，说：“你在哪里听到这个词的？”诺诺说：“朵朵说她妈妈说前世积了德，这辈子才过得好。我不知道前世是什么意思。”方秋想了想，说：“前世就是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在你出生之前做的梦。”诺诺说：“梦里有我吗？”方秋说：“有，你在梦里最后睡着了就没有了，但这辈子你醒着，睁开眼睛的，好好的。”诺诺眨了眨眼，想了一会儿，说：“那就好，我不想睡着，我想一直醒着，妈妈也要一直醒着。”方秋说：“好，妈妈一直醒着，你也一直醒着。”诺诺说：“那爸爸呢？”程胜在旁边说：“爸爸也一直醒着，我们都醒着，没有人睡着。”诺诺满意的低下头，继续吃早饭，说：“好，那我们3个都醒着，这样就好了。”程胜某天把储物间的门锁拆下来检查，看了看，说还好，没有锈，然后把那道角钢横栓重新打磨了一遍，磨去了表面的氧化层，锃亮了，再装回去。方秋说：“这东西还留着？”程胜说：“留着，下次说不定还用。”方秋说：“但愿用不上。”程胜说：“但愿用不上是最好的结果。”他把工具收起来，在旁边坐下来，说：“备着的东西最好一辈子用不上，用不上说明日子好，什么事都没发生，就这样好好过了。但如果有一天用上了，他在心里就有底。”方秋说：“你越来越会说话了。”程胜说：“前世学的，前世教了我很多事。”方秋说：“教了什么？”程胜说：“教我什么重要，什么不重要。房子不重要，钱不重要，面子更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诺诺在，你在，我在，3个人都在，这就是全部了。”方秋靠过去，程胜把手搭在他肩上，2个人就那么靠着。屋里安静，诺诺在里间，偶尔传来他和玩具说话的声音，软的嫩的，是活着的声音。公婆住了3天，要回老家了。婆婆在临走之前把诺诺抱起来，说：“太奶奶走了，你要好好的，吃饭要吃完，睡觉要睡好，不许欺负小朋友。”诺诺逐一点头，说：“我知道，太奶奶你也要好好的，要吃饭，要睡觉，不许生病。”婆婆笑了，说：“好，太奶奶听你的。”临上车前，诺诺从口袋里掏出一副手套，是他自己的棉线手套，塞进婆婆的手里，说：“太奶奶，这个给你，你手冷的时候戴。”婆婆看着那副小手套，眼眶红了，说：“太奶奶不拿你的。”诺诺说：“可以的，我家里还有，妈妈备了很多，太奶奶拿着。”婆婆把手套收进口袋，攥着上了车，车开起来，诺诺站在楼下，看着车越走越远，转头问方秋：“妈妈，太奶奶会回来吗？”方秋说：“会的，等你再长高一点，她就回来看你了。”诺诺想了想，说：“那我要快点长高。”然后认真的点了点脚尖，说：“妈，大伯一家开始自己过日子了。大伯每天出去摆摊，早出晚归，见人打招呼，把日子过得很平淡，但是认真的那种平淡。堂哥在工地做事，偶尔在楼道碰见，点个头，有时候嗯一声，就这样，不多不少。某天程胜搬一箱重东西，在楼道里碰见堂哥，堂哥没说话，直接上来搭了一把，2个人一起把那箱东西搬上去。到了门口，程胜说：“谢了。”堂哥说：“没事。”然后转身下楼了，没有要什么，没有借机说什么，就搬了个东西走了。程胜回来告诉方秋说，他好像懂事了一点。方秋说：“苦吃够了，自然懂，不用谁来教。”程胜说：“是，苦是最好的老师，但也是最贵的老师。”方秋说：“他还年轻，吃的这些苦不算白吃，以后的路还长。”程胜说：“以后怎么走是他自己的事，我们管好自己就行了。”社区应急手册印出来了，厚度不大，但内容很实用。方秋的家庭储备方案占了将近1半的篇幅，他把手册带回家，放在桌上。诺诺跑过来翻了翻，一页一页的看，看到一半，抬起头说：“妈妈，这里面写的都是我们家做过的事。”方秋说：“是我们做过，所以我知道怎么写。”诺诺说：“那别人按这个做，就能和我们一样吗？”方秋说：“差不多，但还是要自己做，看和做不一样。”诺诺点了点头，翻到最后一页，说：“妈妈，这里写的名字是你吗？”方秋说：“是，方秋，我的名字。”诺诺说：“妈星号名字印在书上了，那妈妈是作者吗？”方秋说：“算是。”诺诺说：“那妈妈很厉害，我要告诉朵朵，我妈妈写了一本书。”方秋说：“你可以告诉她，但说是手册，不是书。”
诺诺说：“手册是什么？”方秋说：“就是告诉别人怎么做的书。”诺诺说：“那就是书，我告诉朵朵妈妈写了书。”方秋说：“好，随你。”程胜在院子里种了几棵树，是诺诺点名要种的，说他想要一棵会结果子的树。程胜买了2棵苹果树苗，1棵柿子树苗，挖了坑种下去。诺诺在旁边全程监督，说要种直，不能歪。程胜说：“好，不歪。”诺诺说：“要种稳，不能倒。”程胜说：“好，不倒。”种完，诺诺给每棵树浇了水，然后退后几步，很认真地看，说：“它们会长大吗？”程胜说：“会，你每天浇水，它们就长大。”诺诺说：“那它们长大了，我就长大了。”程胜和方秋对视了一眼，都笑了。方秋看着那几棵细细的树苗，想起前世没有这个院子，没有这几棵树，那个冬天之后什么都没有了。这辈子有，这辈子什么都有，树苗种下去了，会长大的。诺诺也会长大的。诺诺某天回头说：“妈妈，你为什么笑？”方秋说：“因为高兴。”诺诺说：“高兴什么？”方秋说：“高兴你在。”诺诺想了想，说：“那我也高兴，因为妈妈在。”大伯来敲门，手里拿着一个信封。程胜开门，大伯把信封递过来，说：“这是2000块，先还这些，剩下的我慢慢还，不会赖账。”程胜说：“不用还了，大哥。”大伯说：“钱是我拿的，账是我的，我自己来还，这和你们愿不愿意要是2件事，我要还是我自己的事，你们要不要收是你们的事，但我要还。”程胜看了他一会儿，伸手把信封接过来，说：“行，收下了。”大伯点了点头，说：“剩下的分几次，慢慢还，你们放心。”程胜说：“不急。”大伯走了。程胜关上门，把信封放在桌上。方秋走过来看了一眼，说：“放着吧，不重要了。”程胜说：“放着。”2个人都没有再说什么，不重要了，真的不重要了。那2万的事，那些年的事已经过去了，他还是他的，我们过我们的，各走各的路，往前走了。社区应急手册正式发布的那天，方秋在社区活动室做了一次公开讲座，台下坐了将近80个居民，有老人，有年轻夫妻，有带着孩子来的，比上次多了1倍。方秋站在台上说：“家庭是末日里最小的单位，也是最强的单位，不是因为一个人有多厉害，而是因为家人之间有信任，有分工，有共同的目标，这些是在危机来临时最值钱的东西。”台下很安静，有人在认真记，有人低着头，有人抹了一下眼角，最后有人鼓掌，1个人，然后是更多人，掌声不算很响，但是真实的。讲完回家，诺诺在门口等，扑上来说：“妈妈，你今天是大明星吗？”方秋说：“不是，就是去讲课了。”诺诺说：“但朵朵的妈妈说你今天说的话很厉害，说回家要按你说的背东西。”方秋说：“是吗？那很好。”诺诺说：“妈妈，你是最厉害的全职妈妈。”方秋说：“谢谢你。”程胜把暗仓改造了一下，拆掉了那层额外的隔音层，打通了封死的窗户，让光能照进来，把货架留着，但改成了开放式的，不再锁着，就是普通的储物架。方秋说：“这样更好，不用藏了。”程胜说：“对，不用藏了，备着是备着，不是藏，不一样。”方秋说：“以后正常备着，够3个月的量就好，不用备7个月了。”程胜说：“正常备，这是每个家庭都该做的，不是非常时期才做的事，平时也该做。”他们把储物间收拾好，货架上放了米面油、常用药、蜡烛、电池，不多，但整整齐齐，一目了然，是那种看了心里踏实的整齐。诺诺来参观，说：“妈妈，这里以前是暗仓，现在变成储物间了吗？”方秋说：“是，改了。”诺诺说：“我可以来拿饼干吗？”方秋说：“可以，想吃来拿。”诺诺高兴地从架子上拿了一包饼干，说：“妈妈，以前不能随便进来，现在可以了，这样更好。”方秋说：“是，更好。”诺诺6岁生日，方秋和程胜给他开了个小派对，把客厅布置了一下，挂了彩条，摆了气球。诺诺邀请了幼儿园最好的2个朋友，朵朵和一个叫乐乐的小男孩。3个孩子在客厅里玩，吹气球，玩游戏，吃生日蛋糕，笑声把整个屋子填满。诺诺戴着生日帽，2只手抱着一个很大的气球，脸上是那种快要溢出来的高兴，高兴的停不下来，高兴的不知道先做什么。生日蜡烛点上，3个小朋友围在蛋糕旁边，方秋和程胜站在后面，一起唱生日歌。诺诺低着头对着蜡烛想了一会儿，用力吹，6根蜡烛全灭了。他高兴地举起双手说：“我吹灭了。”方秋在旁边心里很轻也很满。前世诺诺没有这个生日，前世那个冬天之后什么都没有了，这一次他有了。6岁，生日快乐，一切都是新的。夏天，程胜出去买东西回来，路过廉价房的楼道，看见那张红纸还贴着“欢迎回家”4个字，边角已经卷起来了，有一角快要脱落，还有一角还贴着，就那样半接着，没有掉。他停下来看了一会儿，想了想，没有去撕，也没有去贴整，就这样让他继续贴着，贴着就贴着，等他自己落下来的那一天。转身上楼，推开自家的门。诺诺在客厅里画画，抬起头喊：“爸爸，你回来了。”他说：“回来了。”方秋从厨房探出头说：“吃饭了。”他说：“好。”把东西放下，换了鞋，洗了手，坐到桌前。诺诺把他画的画举起来给他看，说：“爸爸，我画了我们家，你看好不好看？”
他接过来看，是一家3口站在一起，背后是一栋房子，房子上有窗户，窗户里有光，是那种暖色的光，从窗户里漫出来，照在3个人身上。他说好看，我们家就是这样的。诺诺说就是这样的，家里有光，我们在里面。方秋端菜出来，坐下，3个人围着桌子吃饭说话。窗外是夏天的傍晚，是暖的，是活着的，是每一天都是前世没有的，每一天都是赚到的。